我是土木研究生，正儿八经本硕连读，学历这块咱是顶尖。行，我们公司就喜欢这高学历的。我是本科，虽然我学历没太高，但是咱便宜，干同样的活，那性价比高呀。就是啊，那就你等等。虽然这看似好像性价比高，但是我在学校已经提前进入牛马的工作状态，论执行力和服从力，那咱是顶尖。有道理，那就你等等。虽然他在学校已经当了牛马了，但是我比他年轻呀，就他的年龄，他已经胜任不了工地的高强度工作了，第一宿会他就得趴下。也是，你岁数确实。等等，虽然我好像年龄大一点，但是咱稳重呀，不像他干的不顺胸就有提桶跑路，论踏实肯干，那咱是顶尖。哎呀，你们俩让我很难办呀，这耽误我休假呀。我想出去旅游，这机票挺贵的，别误点了给。耽误也没事，咱可以订更便宜的。哪里有便宜的？就是同城呀，通过同城旅行用社交执行 AI 就能领100元机票和超值低价火车票，还有高达300元酒店券，并且帮你规划旅游的行程。出行住宿选同城，能省一点是一点。嘿，还是人家学历高会玩啊？那就你等等。这都是小聪明，我直接来点实际的。我工资降1000，看怎么应对这回。降1000，你可就剩3000了，真是太实惠了。玩价格战是吧？我一天干18个小时不带歇的。我去，你6000干18个小时，他3000干8小时，你1个小时才11，他12块多，那就你等等。我可以接受公司无限期拖欠我工资，什么时候有了什么时候再给我，没有我肯定不主动要。啊？哼，我可以给公司垫钱，只要公司需要。我立马给我爸打电话，我爸还是供得起我上班的。我贷款，只要公司需要，我现在立马办10张信用卡，随便刷。哎，我说你们吵啥呢？该我了吧？你来晚了，我们这儿不要人了，这都够了，不要了。我可是大专生。你一个研究生，一个本科都要贷款上班了，你个大专你！我二叔王德发让我来的呀。啊？王总能知道？那这就是给您留的，你们俩快走吧，我们公司不要你们这么卷的人。